同齐来关心天气，今仔日受锋面通过，加上东北季风增强的影响，伫北部、东北部温度的下降。气象局早起嘛有继续针对17个县市发布大雨特报。咱同齐来看分图。今仔日受锋面的影响，同款有短时间的强降雨，恒春半岛、苗栗山区嘛有可能会向上大水雨，西半部、台东嘛有局部大雨，而且爱细致单雷公甲强阵风。地势较低的所在，也是地下道，雨若伤过大，嘛有可能会淹水。温度的方面，受东北季风的影响，今仔日北部、东北部天气感觉较凉冷，低温大约是21度至24度，其他的所在低温是23度至25度。那明仔载开始，东北季风就会减弱，北部、东北部温度会略略回升。另外，气象局是表示，风台猫蛙上紧伫明仔载有可能会变作强烈风台，会继续往北行。也毋过对咱台湾敢有影响，这部分要搁继续观察。